我很想帮你的，但我要遵循医嘱，静养。好打了。嗯。我们直接叫外卖好不好啊？不行，不健康的。那怎么办啊？要不然，你再试试。哎，我很想帮你的，但是我要听医生的话，静养，要绝对的静养。好。 静养，绝对的静养。你确定你不后悔？确定啊。嗯。Most people realize that fruits and especially vegetables are essential to have on your plate for every meal. But the harsh reality is that a lot of 别动，那杯凉了，喝这杯。 嘴，小心烫。怎么样？绝对静养的感觉不错吧？这才是生命该有的。 应有的静止和你无微不至的爱，我一定会好好的照顾你。我们遵循医嘱，好好养生。嗯。饭好了，哎，做好了。早餐吃什么呀？ 海鲜大餐，吃吧。海鲜？对啊，为了你我还多放了一些呢。你现在是病人，需要饮食清淡。 为什么？少吃多餐，健康饮食。哎，你再给我吃一口。不行，健康问题不能忽视。